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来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情感导师是谁？他们是情感导师于博宏老师，欢迎；情感导师周小鹏老师，欢迎；情感导师白燕怡老师，欢迎；情感导师莎娜老师，欢迎；还有我们广电帮帮团的老师们，欢迎两位。来了解一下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请看。我和我老婆结婚23年了，我觉得我老婆在家里就是一言堂，家里的大事小事都得听她的，她说不行我就不能干，让我感觉到特别压抑。她这个人平时又自私又没有人情味儿，对我还不信任，处处管着我。我觉得我在她这儿一点自由都没有，明明我才是一家之主，为什么我就不能做主一次呢？接下来我们请出这对夫妻，有请。男嘉宾王先生46岁，来自黑龙江务农；女嘉宾崔女士44岁，来自黑龙江务农。有请两位，有请。主持人好，主持人好，各位老师好。好，23年了，处处管着你，是不是夸张了？不算夸张吧？那你说我不管着他，一点规矩都没有，这个家能行吗？哎呀，咱们听一听是怎么管的。来，这不前段时间我姐家孩子结婚，朝我借6万块钱。你说作为舅舅的外甥结婚，管我借的，还不是说人管你要，这不也很正常吗？对，他就说啥也不同意。为啥不同意？你心里没点数吗？你姐说的好听，那是借，那不就是要吗？那以前也不是没发生这样的事儿。我问你，他还过吗？这次一张口就是6万，谁家是开银行的？我问你啊。那现在不是手里不没有吗？我姐也说了，等那手头宽裕了，人就给你，不是说人管你要。最后借没借？这钱没有借啊，大权在他那儿。平常是老有这个亲戚朋友来家里借钱吗？那肯定是他那些亲戚一整来，他是偷摸的，又是给买点东西了，又塞点什么钱了。哎呀，你可别说这事儿了，没有脸说。有一次我表弟来我家串门啊，我表弟家那个生活条件本来就不算太好，你说来还给我买的一些小礼品。临走时候吧，我寻思偷摸的给我表弟就是塞兜里500块钱吧，你说也不多，不多，我还偷摸的，他也不知道搁哪看着了，愣逼着我表弟就从那兜里把那500块钱给人要回来了。我就纳闷了，就什么样的人能做出这样的事儿？那凭啥呀？那是我的钱，对不对？那你经过我同意了吗？不是，他偷偷塞的，您是怎么发现的？我特别好奇这件事儿。我在厨房，他俩在那儿捅捅咕咕的，然后呢，我就是一转眼，我就看他往兜塞里塞点东西，我就觉得不对劲儿，我就撵出去了。撵出去了，我就问他，我说刚才你哥给你啥了？他就说了，他说我哥给我500块钱。哎呦，够老实这表弟。主持人，你说那凭啥给他500块钱呢？那我不看人家条件不好吗？你说我当哥的就给表弟500块钱买身衣服、买双鞋，他还有错吗？哎呀妈呀，我都无语了，他就能把这个钱能给要回来。不是你表弟后来还来家里吗？那你说还能来了吗？这算对平辈儿比较抠，对吧？对你父母好吗？就前一段时间我感觉说我父母年纪大了我寻商量一下，就是把我父母接到我们这边跟我们一起生活。现在父母在农村，就是说啥也不同意啊。那我不同意的原因你还不知道吗？那根本就处不到回头去。你说他爸4点多钟就起来早上，睡个懒觉你都睡不了吧？然后你饮食方面呢，那老头老太太都喜欢吃清淡的，那我俩喜欢吃辛辣的，谁能一天3波2样给他做？我忍他1天2天，我常年忍他吗？我能忍住吗？那你说那有啥忍不住的呢？再说他父母也不是不能自理，那身体刚刚硬实，那你就在农村待着呗。再说你怕你父母有病啊？你父母有病吗？那我不是年纪大了吗？咱给他接到，万一说有点小毛病，我们照顾的不也方便吗？你说这我还有错吗？这也控制我。那你爸你妈上我家来住1、2个月，我说啥了？那你爸你妈不也是3、4点钟起来吗？我爸我妈咋的？我爸我妈生我养我了，我吃吗？是不是应该的？哎，你爸你妈生养，那我爸我妈就没生我养我呗？那你爸生你养你了，你可以去伺候去啊，我没阻止你啊，你别刮了我呀。我也没说我爸我妈我接了我就让你伺候呢，我也可以伺候。那不是我给他做饭呢，不得我伺候吗？哎呀，你可别说事儿老多了，就是每次过年回家，他就往那一坐，啥事都不干。你说我妈都那么大年纪了，还得伺候他，完了还挑三拣四，没事找事儿，知道不？他就是典型的妈宝男、姐宝男。只要是我和他姐和他妈发生矛盾，他准向他俩。
他妈70多岁了，我承认，他姐比我大1岁2岁算大吗？再说了，我没干活吗？你家那地不是我扫的吗？我没帮收拾桌子吗？你这扫个地也算干活？哎呀，这么厉害呢？我不厉害，不得让他欺负着吗？不是，这23年到底谁欺负谁？他欺负我吧？他就是邪里歪说。我提醒你一点啊，今天别什么话都说啊，还得回家过日子不是？那我该说我得说呀，要考虑后果啊。讲好了，主持人都提醒你了，考虑后果。自己不知道咋回事吗？我还有一个事儿。别，我提醒你不让你说，你还说。那我也得说啊，说。他太气人呐！啊，气人。吃饭这块啊，你说你不做也可以，挑3件事，太了，哎，不这个咸了，就那个淡了。啊，那算我挑吗？我告诉你，主持人，全家人就我爱吃鱼。他姐做那鱼齁咸，那不就是针对我吗？哎呀，你说咋吃？你说这鱼特意给他做的，那你说，哎，他就挑。行吧，别说了吧，不就这么点事儿吗？听懂了，23年也忍了。还有呢，还有别的，还是更可气的。说更可气的。我妈一共有2个外孙子，2个亲孙子啊，4个孩子。这个压岁钱他也挑理，这有啥好挑理的？每个人给200块钱，他不愿意。为啥？那还用为啥吗？那你说那老太太把红包拿出来了啊，一视同仁，一人分200，凭啥一人分200呀？这不就该一视同仁吗？外孙子姓啥呀？孙子姓啥呀？那我儿子是不是得给他家传宗接代呀？给他外孙子200吧，你就应该给我儿子500，这样式的你才能看出来这老婆婆你是会来事儿，你知不知道？就老婆婆没有眼力劲儿是吧？那肯定是啊。我就有一个问题啊，就是我给亲孙子500。是因为他要给我们家传宗接代，是吧？对呀，那他不得除了传宗接代，他还要干嘛？传宗接代，他不得指我们给他养老送终吗？他能指他姑娘吗？对不对？那你吃谁饭？不对，好像指望不上你们养老送终，来家里住几天都不行，因为那不是你亲爹亲妈。我倒觉得外孙应该给500，家孙给200就行了。你看你一个姑娘，你父母是可以来家里住的，他父母是不能来的。这个理我没翻过来。我父母住不也是暂时的吗？再说他父母现在这个不也是暂时的来这儿玩几天吗？住吗？他说不是暂时的，他要常住。哦，那先磨合一下呗。万一父母还不愿意在这儿住呢？磨合那也不能磨合时间太长啊。那你要待个3天2天的，我可以忍受。你吃啥我给你做。我都给您500压岁钱了，还不行啊？您要是这么做了，你说这家孙和外孙，那我们都认同。这人家只能一碗水端平啊，那也不行。他现在是能自理，那万一他哪天要躺下住院了呢？他能让他姑娘拿钱吗？那不得我出钱出力吗？不是你的钱都是你挣的吗？我就特好奇，你在家里是不干活的是吧？我怎么不干活？俺家活不全我干吗？不是，你家活都你干吗？他能干啥呀？不可能，都是我干，都你干啊？你家钱谁挣啊？我挣啊。那是你在外边挣钱了，那家里那些家务不是我干的吗？洗衣做饭的。哦。再说了，那主持人你刚才说的，我就觉得没有道理，还他挣的，那他的钱不就是我的钱吗？不是他的钱，那我俩不是一家人吗？对，那你的钱是不是他的钱？他的钱得给我支配呀。那为啥他的钱得给你支配呢？自古来不都这么说吗？老爷们挣钱，老娘们花吗？再说了，老爷们当家房倒屋塌，你没听说过吗？老爷们当家房倒屋塌。对呀。听懂了，听老婆的话，有衣穿，有饭吃，是吧？对呀。悠着点哈，家里的事儿就别说了啊。有朋友吗？我觉得你这样应该是没朋友的人。以前有，现在没了。啊，就对呀。就是在我农闲时候啊，没啥事儿了，对，出去打牌。跟朋友唠唠嗑啊，不让出去吧，可以8点之前必须回来。那农村8点又没有路灯啥的，黢黑的，那你说我一人在家我不害怕吗？再说你8点你要不回来，你就别回来了吧。谁打牌能打到8点？没等开始结束了，你说你回家了？再说你是出去打牌吗？跟人家那男女嘻嘻哈哈的，那不就是扯老婆舌吗？他出去打牌，他啥叫扯老婆舌呢？这不就消磨时间吗？那我天天。啊，如果我也没啥事儿，你要是晚过8点还回吗？回不去呀。那回不去你住哪儿呢？上朋友家住呗。你给关门口都不回来住了，那干嘛呢？那他这不就有记性了吗？他下回他就是8点01回，他也不也进不来吗？他第2天他咋7点多就回来了呢？好，厉害！沙闹老师这个羡慕啊，都给你鼓掌了，管教有方啊。
再说你非得出去溜达去吗？那你说的你就在家陪陪老婆孩子，然后看看电视玩玩手机，不挺好的吗？非得上人家去唠的，那有啥唠的呢？那我这不是没啥事儿吗？我干活的时候我忙，我闲的时候我还不能出去玩，我天天我就围着你转。哎呀妈，这我一天我太压抑了，我这太压抑了。你是天天围着我转吗？那你同学聚会你没去吗？这闭嘴吧！同学聚会也不能去啊。同学聚会去可以啊，必须带着他。同学聚会带家属咋的？再说了，我带不出手吗？我问你啊，我给你丢人了？人家都不带，我带着你去。同学问：“哎呀，咋还有带家属来的呢？那小柯给你递的。”问你那人也是你前女友，你不就有个初恋吗？然后他是同学聚会，他就不让我去。他就是小心眼儿。你说都这大年纪了，那都过去的事，小时候的上学的事啊。你看这不是不信我吗？那还分小时候现在呀？那你要是想出事儿的话，8岁你不也能出事儿吗？你就是小心眼儿。看我小心眼儿。那有一次我跟着去了，那女同学我告诉你说话拍拍搭搭的，那我还在那儿呢，那都上手了。那我要不在那得啥样啊？那不就是那人多，那你说唠嗑那就近点呗。所以同学会也去不了了是吧？去带着他吧。带着我咋的？我就问你带着我咋的吧？我咋的了？我就不想带你，你同学聚会我去了。我同学聚会我让你去吗？我没有你那脸大，我跟你去。你听见了吧？我是不是让他去了？他不去，那赖我吗？不赖您，不赖您，不赖您。你同学哪个女同学带老公去了？那他们不带我就不行带呀，我带咋的？我带他能把你演出来啊？那你不去吗？我嫌磕碜。你嫌磕碜是你的事儿。哎呀，23年呐，厉害！厉害！我告诉你，就他这样式儿。我这厉害不是说您厉害，我是说您这事儿做得漂亮，管得好。主持人，我告诉你，你别看他老实巴交的，这不同学聚会吗？这前2天嘚瑟的还要换车，要换个30万以上的啊！他现在开那个10多万的不行，没面子，那不就是嘚瑟出去显摆去吗？那同学聚会，我告诉你，那香水喷的顶上都能闻8里地。哪个男出门不得打扮帅一点吗？那我还能整臭烘去啊？你把别的同学咋不喷呢？就你身上喷喷香呢？他不爱美呗。那你换车啥意思啊？我换车我就感觉我现在车有点小，30万车我开出去不也有面吗？那你坐我车我拉你出去溜达不也有面吗？什么叫面子？就是显摆，出去招蜂引蝶的。同学聚会让你前女友看看呢，让她后悔啊！你想啥意思啊？你开30万车有啥后悔的呀？你30万车还是好车呀？行了，我说了，这咱们没法评价啊，一个家一个理嘛。说说孩子吧，也这么管孩子吗？孩子也控制，孩子现在就是马上大学毕业了，孩子都要大学毕业了啊。孩子去南方发展，说啥也不让，非得留他身边，要去县城，你得围着我转。主持人，那都说上南方去闯一闯，那有几个能闯出名堂的，对不对？那大城市虽然他挣的多，他花的不也多吗？压力多大呀，孩子？哎呀，您说的倒对呀。问过儿子的意见吗？我儿子我的决定他就听啊，那我就给他现成，我给他买房啥都准备好了。那你就知道你儿子啊，就非得在这嘎就定居了。我儿子咋不在这儿定居呢？我说的就算，我儿子同意呀。你儿子同啥意啊？那你儿子总发我微信给我放牢骚，我这有证据。你可别瞎说，聊天吧。我儿子啥时候给你发牢骚了？来，听。那你怎么知道你儿子总听你的呢？不吵。你让你儿子自己，你儿子说你自己听。来，听听。你干啥呢，爸？没事，你说我妈呗。她一天天太烦人了，啥都管呢。我出去吃个饭也得经过她同意。马上实习了，我想和同学上南方去锻炼一下子，说啥也不让我去。说不安全，我同学都去，我都这么大了，20多岁了，就说啥不让去。我这一天一点自由也没有，跟同学出去玩去溜达去，出去一次打100遍电话，同学叫活死我都。我自己想买点啥，买点衣服啥的，还得必须把链接给他发，他给我付款，他不给我钱都。这一天这也管那也管，你就不能说他吗？你听听。你儿子是怎么评价你的？啊，你哪来自信的啊？你儿子听你的，肯定是你挑和的，知不知道？我儿子老听话了。我还能挑我儿子和你干仗啊？咋的呢？那你想联合我儿子对抗我吧？不是，你听听，就是这样。问个问题啊，你儿子以后应该是不结婚的吧？咋不结婚呢？儿子的媳妇儿如果像您这样好不好？像我这样咋不好呢？我咋的呀？我上得厅堂下得厨房，我贤妻良母啊。对，就是您儿媳妇儿未来也是上得厅堂下得厨房。但是把您儿子管得比较严，
您儿子要听您的话，他就说你是个妈宝男，就听你妈的，就这种媳妇儿咱娶吗？那我儿媳妇儿吧，那就不能那么就是管我儿子管太狠。那为啥不能呢？那管太狠的话，那我儿子那不行，那不一点自由都没有。你咋这么管你老公呢？我老公我必须得管呐。得嘞，今天来的目的是啥？我就想让他改一改，给我一点空间，给我一点自由。不是我觉得都23年了，改什么？人到这个岁数挺好的呀。我这一天活我太憋屈了。幸福吗？你说这样式能幸福吗？主持人，你说谁愿意这么操心？对呀，是我就说现在像您这样的媳妇儿太难娶到了，什么心都操。就是你听主持人说嘛，那你有啥不知足的？我就问你有啥不知足的？就是，你看哪个男人让媳妇管那样呢？你呀，也就我这一个，全世界。哎，不是你全世界你这一个，你咋的？你委屈啊？我就问你，你委屈吗？咋的？我不委屈，我憋屈。你说独一无二不好啊？好，你今天来到底要干嘛？说清楚。我就让他改一改，能改不？我觉得我没有啥错呀，我这么做不都是为了这个家吗？就一个要求啊，您把他该怎么管怎么管，能让儿子去南方闯闯不？我就不想让他上南方，那是他的人生。他的人生那不也得有我说话的份儿吗？哦，那我做母亲的我就没有决定权吗？只有建议权，没有决定权。为啥呢？我儿子我生的我养的，我一手带大的。那就说你婆婆养了他一个儿子，他是不是也有决定权？我婆婆不行，性格不行。来吧，各位老师，小心着点啊！特别是于波红老师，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夫妻生活幸福很简单，5个字：有事好商量。但这在你们家是奢侈品。直截了当问丈夫：想离婚吗？不想。为什么？感觉吧，有些感觉说不出来。没错，你是你们家的定海神针。对呀，那我就是一家之主啊。一家之主在那面，只不过可怜这个顶梁柱在家里什么都不顶事，在你们这个家没有话语权，而且没有存在感，也没有价值感。恕我直言，如果你是我的妻子，我排着队也到民政局去离婚。另外，婆家的姐姐好心特意给你做鱼吃，哪怕咸了，因为他们不习惯做，你就认为他是针对你的。人不能霸道的如此的肆无忌惮呐！今天在这个场合，你看你咄咄逼人，蛮不讲理。你23年最大的成功，就是把他驯化成了一个言听计从，任何事哪怕你再无理，他都不敢反抗的男人。我只告诉你，你的妻子改不了，你自己愿意承受，我们表达尊重，但只有一个要求，真的放过你的儿子吧。妹妹，我跟你说，我在我们家我养狗都不像你这么养，真的，你这太厉害了。我也绝不会像你这样去管你先生那样管我先生，因为我觉得我先生特别了不起，他有广阔的胸怀，他有敏锐的思维，他有自律的能力，他有对这个家庭有爱有责任的那颗心。我也不会这么管先生，是因为我也相信我自己有魅力，我努力的工作，我认真的生活，我孝顺父母，我很疼爱我先生，而他也是一个懂得惜福的人。我这么美好的女人，他离开我，他这辈子哭去吧。所以我既信任他，我也信任我自己，我才不会去这么去管他。小妹妹，你知道，当一个人对另一个人有如此之全方位的控制的时候，其实是他自己内心害怕。小鹏老师说的，你现在说的特别的对，他特别狡猾，自个儿口口声声说孝顺呀，说这呀说那呀，你做去啊，没人拦着你啊，民政局周一到周五都开门。
他又不愿意去选择承担责任，又不愿意去选择去面对情绪压力，又不愿意去承受现实当中你带给他的这些东西。所以这是一个特别典型的在情感上没有什么承担的勇气的一个男人，还都让你来去背锅，到最后这日子过得一塌糊涂，然后我在家里我说了算，我就有价值了。那这世界如果活成这么一小小，那这人生也没啥劲。你儿子他为什么要去南方？因为他要逃开你的魔掌。爱是割舍不掉的，因为那是你生的。但是一个爱你的人却想离开你，这不可怜又不可悲吗？我只希望告诉你一些方法，那你愿意听吗？愿意。好，活自己。亲爱的，你多久没有去做头发了？你多久没有染个头发的颜色了？你多久没有好好的看看自己的皮肤状态，关注一下自己衣橱里面是否添了新的衣服，关注一下你自己最近读了几本书？你把所有的时间和精力全部放在了管老公、管儿子上，你活过你自己吗？这不是又可怜又可悲吗？你就像一只刺猬一样，你浑身都是刺。让你拔掉你的刺，暴露你的柔软，其实就相当于要了你的命。但是哪一个女人不希望柔软呢？哪一个女人不希望被爱包围呢？当你发现你没有办法获得这种爱的时候，那我们就自己爱自己，多关注自己。从今天开始，你多关注自己身上的改变和自己的一些样子，我的内在、外在，那你可能就会感到一种重新被爱的感觉。所以这是我告诉你的方法，愿不愿意听，能不能听得进去，愿不愿意去试一试，我告诉你的人生会有改变的。谢谢。你老公其实挺幸福的，但凡我有一点主心骨的男人，也不可能有你这么一个老婆，早跑了。恰恰是不作为，没有主心骨，才造就了你们家这样一个钢铁不破的城堡。我觉得挺好，就在我看来非常幸福。一边反抗一边享受，改什么？不用改，你也改不了，改了以后还把自己憋出病来了呢。但是有一点，妈妈对孩子的爱是放手，不是控制。您记住，你怎么对你的婆婆，怎么对你的上一辈，你下一辈就怎么对你。有过之而无不及。觉得不想有那样的境遇，改一改，修复一下。让我们一起进入192就要爱真情60秒。我们已经结婚23年了，你说风风雨雨都过来了，我没有太多的要求，我就希望你改一改，能给我和儿子就是一点自由吧。你总说我管着你和儿子，那我管着你不都是为你俩好吗？那你说咱家过到现在，那不都是不全指我呢吗？再说了，我有什么事儿，有什么好处，那不都是先考虑到你和儿子吗？你总是看到我这么不对那么不对，你还挺委屈的。再说了，那你说的我这些年的付出你没看到吗？我为这个家辛辛恳恳的，你就不能理解我一点吗？我也知道你都是为了一个家，但是我也没有太多要求，我就希望你能给我和儿子点自由。所以你看，你说你这老爷们儿，你还要什么自由啊？给儿子要个自由不就行了吗？今天咱们知道肯定得出来，我换一个命题就不一定能出来了。您要是同意让儿子按照自己的想法去选择，您就出来；您要是说这事儿就得我当娘的做主，您就别出来了，行吗？您要是说我为了我儿子的这个选择的自由，你愿意为你儿子拼一把，你说我不管怎么样，只要他不给我儿子自由，我就跟他战斗到底，你就出来。你说我算了，我怂了，我就听我老婆的，听了一辈子，那你也别出来了，好吗？谢谢两位，请回。谢谢你们，请来吧，预测一下结果。
我认为今天对这位妻子，对这位妈妈是有触动的。我还是认为今天会双出。不出来，双不出，双不出。我觉得会双出。哎，这还真挺难，但我觉得他俩呀都会有点口是心非。就算这个女生说会放手，但是对他来说，放手他儿子这事儿挺难的，太难了，双不出吧。来看看人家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你俩好得很，来，就是你们俩好，我们都知道。跟你儿子说一段话，今天咱就以录像为证，说儿子，你大了，妈不管你了，你的选择你自己去做，妈都尊重你的选择。说，儿子，你已经大了，妈妈尊重你的选择，以后你的人生你自己做主。认了吧，挺好的，23年管理的多好啊！哎呀，这个是让人羡慕啊！我可以改，你爱改不改，真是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你幸福就行嘛，对吧？你要觉得改了幸福就赶紧改，你要觉得不改幸福，您就坚持着呗。来，我们一起见证原本就幸福的一对夫妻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来，请亮灯，谢谢两位，请会。哎，唯一能够聊以自慰的，是咱们让一个23岁的男孩先能飞一飞，飞多高咱不知道，至少有了一个让他飞的权利吧。好了，来了解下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我们结婚24年了，刚开始相处的还是挺好的，可后来我就觉得我老婆总是向着她娘家，为了她娘家一点不顾我们这个小家，对我家这边更是斤斤计较，处处挑理。这么多年，我为了这个家付出这么多，他一点都不理解我。明明结婚之前他承诺会包容我，对我好，可婚后却大小事都丢给了我，自己过得跟大爷一样，还说我喜欢斤斤计较。我们都结婚这么多年了，我就不明白了，他怎么这么多事儿？我为了这个家多算计算计，有错吗？来，有请这对夫妻，有请。男嘉宾季先生，46岁，来自黑龙江个体；女嘉宾杨女士，45岁，来自黑龙江个体。有请两位，有请。主持人好，老师好。欢迎两位啊！这个小片其实说得很清楚了，您觉得他胳膊肘向娘家拐是吧？先说说怎么拐的吧。你就拿这个我儿子在10多岁的时候啊，我的这个亲属朋友都要2胎，然后我就跟他商量，我说咱要个2胎吧，他啥也不同意啊。是你自己不想要吗？是。那不就自己不想要跟娘家有什么关系？有关系，主持人，你听我跟你说啊，为啥有关系？他不要是有原因的。他想照顾他爸，他爸有病，他这么的，如果我家要了2胎，他没时间去照顾他爸了。我父亲有病，他是短暂性的，就那么几天。你要2胎，现在那经济压力多大呀？而且你头一胎是男孩，你来个女孩行了，你再来个男孩呢？男孩谁家要2胎还得攒多少钱要2胎啊？你想咋地就咋地，头一胎谁帮我带过一手了？你照顾你娘家，我不反对，但是你照顾你不能牵扯到我呀，对不？我牵扯你啥了？牵扯我啥？你说我不管我多忙，一早打电话去接孩子、送孩子，这还不牵扯我？平时都是我接的，你接过几回？你这家就开始抱怨了。我抱怨还得让我月会买点这个，整点那个的，没办法了啊！孩子还得送到寄宿这。那晚上了没啥事我寻思你去了到那家瞅瞅，你给买点药店什么的，这怎么了？您别喊，您别喊，您岳父到底得了什么病啊？我老丈得的是心肌梗死，手术了。就照顾了多久啊？哎呀，得有1、2个月吧。这不就一段时间？那一段时间，那还这是前期后期呢？现在还在照顾着。对。行，那您接着说。这些年孩子你一直都是在我照顾我伺候，
就我爸这段时间，完了我让我去就让他接接送送，然后呢，我说的你去给买点水，买点尿垫啥的，拿这点事儿就哎呀，成天给我脸子看。我这费力不讨好，我这干的完了，你还说我这么呢？你说我还想咋的？知道的啊，主持人，我是姑爷，人家不知道人传以为我是儿子呢。那不一个姑爷半拉儿吗？半拉儿。再说你家就你自己啊，你不还有弟弟呢吗？那我弟弟咋不来呢？这不我弟弟咋不来呢？来几回啊？那他本来我弟弟长得就又瘦又小的，然后吧，你说他家有个二胎，刚满月，那你说周六周天的时候孩子放假，我兄弟不也来照顾吗？一共照几回？主持人，他家一说到他家啥，说到他弟弟也好，啥都是他们对我付出，我不说。那玩意儿你也得考虑考我这边，对不？你说我也有姐姐，那我也有老人，你不能总斤斤计较啊，对不对？我计较啥了？我觉得我做的挺好的。还挺好，还计较啥？咱就说。我姐家头些年买房子装修没有地方，说在我家住一段时间。你说他这厨房整那盆啊叮咣的，最可恨。你说你吃饭当中话里话外你磕的啥呀？谁听不出来呀？只要你大姐不懂事了，你三个人在我家住都行了，我给你伺候，给你那个啥做饭也可以。居然把我买过年的那个年猪肉、茄子、豆角、土豆什么的，我冻了一冰柜，装修这2、3个月全给我吃了。你说你在人家住，你不买肉不买菜？你全吃兄弟媳妇家的，挑你里挑的不对吗？他就不懂事儿。这轱辘嘟嘴，头些年就我做生意需要资金周转倒不开了，给我姐打电话非常急嘛，打电话我说需要3万块钱，我姐给我转了那钱，完没多长时间我还缺2万，又给我转。那功夫你咋不事儿多呢？怎不这个那的呀？我又不是冲他要钱，我不冲他串钱吗？过后我给了呀。用人好几万块钱，好几个月，这么长时间没吝没惜，那是钱。我姐上你家吃点喝点，这功夫你叽叽咯咯的，那你家你弟弟帮我啥了？刚开始开种子商店的时候，你知道啥？是不是我兄弟带的你的？我兄弟不带你知道啥？也就是打点，你知道个啥打点工呗，费用全我拿的，他拿1分了。他领你去就够水了，还打你，还给你出钱。听明白了，就是双方都觉得自己付出的多。咱要真讲这个道理的话，一碗水端平，小断一下啊。先说您媳妇儿这话，无知，不感恩，为什么？这年头从人手里拿个几万块钱的现金，用了那么长的时间，您还了钱是应该的。从人情来说，或者从金融来说，就应该给点利息。那一家人家那有啥给不给的？那你为难早点，兄弟之间有点为难早。好，踹一下咋的了？没问题，没问题，这是你的认知。因为你这么认知了，所以下面这件事儿也对了。我什么都不明白，我请白老师给我介绍的人带路，这对我来说是个大恩。但是咱不是说了吗？一家人，所以你们说你们吵啥？我这水端的平不平？不平。主持人他说不平，这还不止啊。那往下听。就拿我父亲去世的事儿啊，不得按账吗？得房上吗？我说这个钱我出，他呢不干，必须得我姐得出1半。你说都嫁出的女人呢，那是姐，又不是儿子，你让人家出啥钱呢？因为你家老头有2所房子，为啥当初咱俩结婚的时候把这房子给你姐了？咱俩结婚的时候没给我房啊？你先别纠结这个房子这事儿。那干啥不纠结？这个房子是在咱们没结婚之前，因为那我没结婚嘛，我小，让我姐伺候我爸我妈，身体不好。照顾这么多年了，那给一个房子，房也没多少钱。那时候10多年前，那房子就卖了3000多块钱，定现在多少钱呢？然而我结婚的时候，你家给我房了吗？然后结完婚之后，那老人那出钱呢，看病啊，买吃喝穿戴啊，不都是我来出的吗？那然后老人没了时候，让他出1半丧葬费，咋的了？有错吗？有错。有什么错？老话讲得好，养儿为防老，要儿干啥呀？那有姐，你是不是还有个姐姐？姐俩就得平等，他必须出，不出就不行。你看。哎呀，我的，你就说啊，头些年这不实行出国嘛，说出国挣钱的事儿，在哪不能挣钱，对不？不干，自己去上大连培训去了，培训可好，搭的钱，最后是啥？国没出去，有病了。我的初衷不是好的吗？给你减轻压力，给你减轻负担吗？减轻啥负担了？减轻啥？钱搭的了，完你整一身病，国没出去，是减轻负担了吗？给我倒整成负担了。我也没觉得人家丫头有病啊！我要给谁减轻负担了？在你丫头都有病，你在那儿再扎他就不得病吗？啥都得听你的，减轻负担。不听我的，你不听我的，那我没在家，你还把我儿子给我送体校去了呢？我让你送了吗？你俩也送去了呢？哪回你没在家，在家现在儿子后悔，知道不？后啥悔？后悔？我儿子得多挨多血泪。主持人啊，我儿子非常从小就喜欢这个体育哦，正好他不在家，哎，有这个机会，有体校招生，我儿子就去了。
现在当滑雪教练，这工作多好！你说要按他要在家，完了，现在我儿子都得后悔。你这也关键是他喜欢是吧？对呀。哦，那就挺好。哎呀，喜欢啥喜欢？那是你个人认为的。哎呀，你拉倒吧，咱也不计究这事了。主要一点啥呢？我是这个做生意做农资的哈，因为有一些客户嘛，咱得去沟通，但是客户不一定都是男性，得有女性的哈。还有这问题。对他呢，总对我呢还疑神疑鬼的，总因为我跟女客户呢有暧昧关系。哎呦，你说这人那不是暧昧吗？跟男客户的聊天记录全留的，跟女客户的聊天记录全删了。你不做亏心事，你怕啥鬼叫门呢？你就全留的呗。你再说沟通业务，你沟通那啥玩意一整哥长了妹儿短的，这啥玩意儿啊？不是暧昧是啥呀？啥嘛暧昧？再说你说哪有几个女人像你这样？我要不删了，这是一天，我的妈！我用这事那不就聊钱吗？那女的说话那玩意儿你就电车的，更可恨的，他整个手机防偷窥膜，黢黑的我还看不见。然后那电话一个放到枕头旁边，噔楞一响拿起来一看，噔楞一响拿起来一看，我说谁啊？客户。就是手不离机，机不离手。你说你不做亏心事，你不做亏心事，你为啥你不放下？啥亏心事？成天你就不信任我？我不信任，是你不信任我好不好？客户因为毕竟异性不说，那你说我跟我们同行在一起打牌了，说是吃饭了，看看有什么商机啊，对不？这还有毛病吗？这看的我看的比看孩子还紧。有毛病啊？咋没毛病呢？孩子现在马上快要成家了，你不买房，你不买车呀？没啥事跟人家出去打啥牌呀？有你打牌那功夫，你还不是琢磨怎么挣钱呢？你压力多大呢？你不知道吗？没长心。你不跟人家去同行在一起，你知道啥商机？够啥挣钱呢？天天做家挣钱有啥商机？我问你，打牌有啥商机？别搁那磨着，头上见识短，你这都不行，看的我呀。你们见识短说谁呢？竟然在我闺蜜群里，她当群主。我们闺蜜，我们同学都管她叫妇女主任。你说你在里多不方便？你跟我闺蜜、跟我同学有啥沟通的？有啥不方便？这是你那同学也好。你那个闺蜜哪个我不认识？那没事，你们聊你们天，我影响你们聊天。你不尴尬，我在里还尴尬呢。你有啥尴尬的？我也不吱声。你在里干啥呀？我问你。我就搁里待着，爱干啥？我退学指定是不退。你说哪有这样的？我跟他结婚这20多年了，他家那阵条件不好，当初吧他就承诺说对我好，对我的家人好，然后我才跟着他的。你说郭振年，我在家干活勤勤恳恳的，那家里打扫卫生啊，做家务，一整那些朋友整家去了，我桌上桌下的伺候。一整做一大桌的菜，人家朋友来了都知道说上厨房这帮我打下手，他居然像个大爷一样。听懂了，24年很委屈嘛。对，各有各的屈，对不对？有一事儿还是没交代清楚，为什么待在人家的闺蜜群里？那我不得看看她的动态吗？对，你就直接说，我也怕我老婆有问题吗？她成天总对我疑神疑鬼，我就不对她，我不得有看着点啊？对呀，你看，好了，那接下来问题就来了，现在能心平气和了吗？你看为什么心平气和了？哦，这个男人是在乎我的，他要看我怎么样，是吧？那我一天我在家，我也不是就我那几个闺蜜。我就问一句话，就是你担心他跟别人有点什么，是担心的什么呢？我没担心他别的。你没担心他，你在意他跟女客户聊什么天啊？什么机不离手，手不离机的？那根本就是嘛，什么偷窥膜什么的。那正常的那玩意儿，你大大方方的就不用删呢。你担心的是什么？男人跑了是吧？嗯。那你监视人家闺蜜那些对话是什么呀？不就怕女人跑了吗？是还是不是？也不完全是，没事给他发红包呢。谁得要你那红包啊？你不觉得在里你尴尬吗？好好说话，好好说话。我问你，还想要2胎吗？想要啊，生不生？不可能。为什么？就冲他这态度，冲着我现在压力大，而且我孩子都马上那么大了，不可能。行，这么执念，万一跑了怎么办？我不怕他跑。他不止这个，就因为你看刚才不说家务没给他干吗？提起家务，我现在我都憋挺跟他，你知道不？你说我啥没给你干过？就哪样你相中？你那叫擦桌子，你那叫叠被呀？那啥？那擦地那屋里的瓷砖都锃亮煞白的，你擦那个都像那个画画似的。那桌子上饭粒的菜叶子你划来去，那菜汤你咋不擦呢？你那叫擦桌子。现在我是发现了，我现在就是咋的都不对。我作为一个你的妻子，我管着你的不对吗？我不管你现在能有车有房有现在的条件吗？你还管呢？你说那被呀，那叠完非得像这个的棱是棱夹是夹，那干啥呢？那这我还不如不干了，不干我也不生气。现在干不干？那你干吧。现在干不干啊？不干。您今天来到底干嘛？我这多了，我还想诉苦，我还想2胎。你有啥苦的？我都没包区的，你有啥包区的？好了好了，别抱屈了，20多年都过来了。就这玩意儿，行就行，不行拉倒，你别搁那么跟我。你这说话，你这说话多上良心啊！不吵了，咱问点实际问题吧。这么多年，24年了，客观说，你老公
对你娘家人怎么样？满分是100分，您直接给打个分。能打70分。70分？这么高呢？高吗？在我的心里，他得是满分的。所以你对他还是有期待的啊。一般要结婚24年，打分打到70分，是不是高分？通常都打个50分就不容易了，能打60及格，我跟你说那都很少了。幸福去吧你。再问一个细节问题，您老父亲住院的时候是女婿姑爷去的多，还是儿子去的多？还是他多一点。该问你了啊，你们家是不是经常就这么干仗？以前吧，就刚结婚那些年，这个经济条件不是那好，那我感情那好，还真不干仗啊。还随着这些年吧，经济条件上来了，但他这个脾气太犟啊，总顾娘家去。完，你说你总顾娘家，你不顾我小家，懂了，那明白了，有点委屈。对呀，那你都顾那头，你再说我家这边啥也不管。那会儿你媳妇儿算下嫁吧，你家条件不好，所以人家是下嫁。对。现在有没有那感觉，就是老子口袋里有点钱了，我也要挺腰，有没有这感觉？那感觉倒没有，但是就是你说这事儿啊，是吧？是有这感觉吧？那没有。问个最核心的问题，你们家现在大事儿谁做主？我当家，他把钱儿，你说谁做主？主持人？那肯定是人做主呗，钱还都我挣的。啥你挣的？你挣的没有我一份啊？我不都这业务是不都我跑？你除了行了，看看家做家务啥钱都是你挣的，一点感恩之心都没有。他才没有呢，我咋没有啊？我告诉你，没有他弟弟带你跑这趟线儿，能有你弟弟带我，无非就是那不师傅领进人，所以还得这个人，我还是行，我不行也白费，对吧？你得学会感恩啊！我有啥不敢？我对他爸咋样还不行啊？行，他妈的别喊了，他家把俺家小家都扔了，那还咋的？累死了！跟你说话真累。我就发现他现在就是咋的，我家这边怎么的都不对。所以你知道为什么吗？高姿态的下嫁，指路的时候，那个时候穷啊，听，愿意听，没错吧？说家里多掏点少掏点不在乎，因为人家高姿态呀。一旦自己口袋里有一些钱之后，人这腰杆子自然就硬了，这个时候就愿多算计，这个时候是不是家庭的这个方式就倾斜了？这要二胎从提起来到现在几年？这可年头多了，也10多年了得啊，10多年了，对吧？有10多年了。为什么现在还提这事儿？是真为了要二胎吗？不是吧？是真的在挑娘家那点理吗？或者你胳膊肘往外拐吗？不是吧？这心里到底堵在哪儿了？怎么就想不通？两个人怎么就这天平跷板，都觉得自己委屈。所以问题出在哪儿了？你们下面不许再喊，好不好？心平静气的听老师们给你们分析分析，看问题出在哪儿了，咱们怎么去调整？别急脾气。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们两个人是真正的针尖对麦芒，针锋相对，但是争出个所以然来了没有？丈夫今天来说他偏心娘家，对吧？对。但是刚才我真没有这样的感受。他的老父亲生病，不离不弃的去照顾自己的老父亲，因为那是老父亲真的需要女儿的照顾。他的兄弟去不去照顾，我想你也明白，他也明白。但有一点，你给自己的丈夫对你娘家人的付出打了70分，我现在想让你自己对你对婆家的照顾付出，你敢打几分？你肯定沉默，因为我真看不出你对婆家人付出了多少。有，但是你耿耿于怀，斤斤计较，这是事实。比如说借钱的事情，因为是亲人，我们不付利息，在很多家庭很正常。但是他们装修吃了你一冰柜的食物，你就耿耿于怀了。同样的道理，是亲人利息可以不付，
是亲人吃了一冰柜的东西，难道一定要给你补齐吗？对吧？如果做丈夫的，他看到了你对婆家的付出，他一定会心怀感恩。这个家本来就可以好好过，为什么要这么争，这么赌气呢？所以，做丈夫的，你该退让的有一些，也不要一味的咄咄逼人。女人的心是很容易被融化的，本身她就是一个强势的女人，你再咄咄逼人，那这个家就鸡飞狗跳了。谢谢。都说刀子嘴豆腐心，这个人肯定心慈面善，但其实刀子嘴怎么可能永远豆腐心呢？对吧？刀子嘴是不是就刀子心？刀刀砍人，身上全是伤口，疼吗？疼吧？您呢？一样吧？所以我觉得你俩真的是为这个家，为你们家里所有人做了很多的好事儿，但是你们没有一个人从嘴巴里对对方说出过一句感谢的话，全是伤人的话。20多年的感情就这样每天拿刀子割一下，每天拿刀子割一下。我真想问问你们二位，你们觉得你们做了这些好事儿，还能经得起多少的这种刀子的伤害？我相信每个人你们内心都想要的就是对方能认可一下。你说你俩最大的问题在哪儿？我个人觉得你俩最大的问题还有一个就太情绪化了。您吧，家里的大姑姐来了，做了2个多月的饭，辛苦吧？辛苦。但是这叮叮咣咣的，您想想对方心里怎么想？苦你受了，饭你做了，但是不落好，挺亏得慌的。您不是也一样吗？老丈人这儿没少去过1天，但是一搭着个脸，老丈人也不乐意，你也不开心吧？事儿您是都做了，钱你也掏了，但是最后也没落好吧？你说你们家就你俩了，不如多对对方说点心疼的话，也就你们彼此能心疼对方了，外人可能也没办法心疼了。所以别刀子嘴了，好好豆腐嘴一下吧。我觉得他特别的嫉妒你的姐姐。你在你们家，你刚才说了，男孩女孩应该同等的得到同等的付出。之所以在跟他姐姐的这个什么房产养老送终这件事情上，你会有那么大的情绪，是因为在你内心当中，你可能从来没有被平等的对待过。所以人家姐姐结婚，父母居然一个女孩我还能给房，女儿我也愿意给。哎呀，这心里养老送终全是儿子管，女儿就可以堂而皇之的就可以不管。哎呀，这心里。在你们家，你有这样的被父母公平对待的？你没有。所以这个时候表面上看起来他们家经济条件比你处处都弱，但是在他们的家庭当中有一样你最想要但是你没有的东西，那就是作为一个女儿在这个家庭当中同样的被尊重被疼爱。所以你心里边为什么会去那么多的要去照顾自己的娘家？为什么你先生都去跟你一起去陪你照顾你的爸爸，你还依然会觉得他做的不够好？是因为你内心当中对你自己我应该做的更好一点，再好一点，更好一些，才显示出我这个女儿同样不比儿子差。所以如果他稍微有一些被懒的状态，你都会特别的担心害怕，坏了你想要去完成一个我才是那个家庭当中最有价值的好女儿的这样的一个期待。对于这个先生来说，他自己爸爸妈妈是身体有一些不好，对，所以他一出生一成长，他就想要去证明我其实是有力量的，我能够去获得身边人对我的尊重。尊重对于他来说是比普通人更渴望的一个东西。所以你看在台上你们家先生，我特别不喜欢你的说话方式，就是你的这样的一种方式，其实就想去向这个世界证明我不那么好欺负。
我不差，确实不差，你做的也挺好。我不喜欢他的说话方式，确实不喜欢，但是我能理解，因为他从小如果不是这种过度的强，他可能活得会非常的糟糕。所以你们两位呀，真是一个是自己在生活当中有一些原始的爸爸妈妈身体不是特别好，让他必须得强，而你是伤在了一个旧的观念。两个受伤的人在一起要相互体贴，相互照顾，相互理解，你们这日子才能真的过好，否则的话真的就整天就会这么针锋相对，不值当的。也真的希望你们两个人对自己更好，也能够对对方更好。谢谢。你们两个人之间的问题我不想说太多，我想跟你们分享一个家庭的一个概念。刚才说到他爸爸去世嘛，我想到我姥爷去世。我妈妈是老大，她有一个妹妹，有一个弟弟，弟弟是最小的。这弟弟肯定受宠啊，这俩姐姐都怎么着都疼不过来。在我姥爷去世的时候呢，这个也要办理一系列的这些丧事啊等等。我姨、我妈、我老舅，我们全家坐在一起开会，他们这姐仨呀都已经被悲伤就是淹没的，已经都不说话了，所以基本上是我爸在主持这个事儿，因为他是大姐夫嘛。我爸说所有的事儿我们来担，我们是老大。然后我姨父那个时候接过来，我姨父说姐夫别，这个我们来。然后我舅妈说了一句话，我舅妈说大姐夫二姐夫，我们是最小的，最受照顾的，爸妈给我们留的东西又最多，都我们来。就你看到吗？他们全在要抢着去承担这个责任。你说这个事儿它有多大吗？没有，但那一瞬间你会感觉到内心无比的有力量和温暖。因为这个家庭的所有人都能看到我的家人的不容易和以及他们为这个家庭的付出，并且我爸、我姨父、我舅妈说白了都是外人。我说这个分享给你们俩听，就是我觉得你说那个什么姐姐一定要拿什么也没问题，但是如果那么斤斤计较的话，你感受到的就是在你说人无非生老病死，就是在你这个家庭最需要团结、最需要凝聚力量的时候，你跟我谈钱，你不觉得这是最伤人的时候吗？就哪怕咱们在别的时间、别的事件上，在这个时候，我觉得是最应该体现一个大家庭凝聚力的时候。家是给我们力量的一个地方，而这些力量是需要家里面的每一个人一点一点积蓄起来的，不是在拆散的。否则当你真的需要这个家给你支撑、给你力量的时候，你那个时候是获得不到力量和支撑的。所以我觉得你们两个人应该要放下对彼此的敌对状态，你们应该要看见对方的付出，以及为这个家积蓄一些力量。谢谢。谢谢沙雕老师。来，帮帮团的老师们。其实在我看来，你们两个人的问题就是双标，你们两个都双标。双标就是嘴上说要平等，行动上却只让自己占便宜。双标就是我可以，你不行。双标就是自己错了百般维护，别人错了百般抨击。只想告诉你们二位，真的两个词就是心平气和，将心比心。两个动作就是做出道歉，接受道歉。但是这个不是单独的某一方，而是相互的。当一对夫妻有时间打闹的时候，恰恰说明一，生活条件好了；二，闲下来了；三，精神上缺东西了。这个时候冲突就变大了。其实解决冲突也非常简单，对你们两口子来说，多说好话，多鼓励，少拿枪刺对方，忍一忍，学会忍。特别我觉得先生啊，就不要那么急。如果你要把生意再做得大一些、好一些的话，你这个急脾气会限制你的。
因为让人觉得攻击性太强了，不稳。想一想，连我就不说了，对吧？为啥这样，自己心里都有数，不分析也知道啊，慢慢去想吧。学会赞扬很重要，不能再吵了，彼此鼓励，互相扶持。想要2胎也还来得及啊，要不要是你们夫妻之间自己的事儿。让我们一起进入192就要爱真情60秒。其实结婚这么多年了啊，来到这个舞台这个节目组上，我也没啥要求，主要就是想让你改改以前的脾气，现在的脾气别那么犟啊，别一意孤行，也多照顾着咱们小家。你别总照顾你的娘家那边，对吧？往家这边照顾照顾，这么多年了，也不希望走的挺不好。希望你把你这脾气都改一下。我也不希望说走到今天这一步，但是我希望你就是以后多站在我的立场上，多想想事儿，然后多替我分担一些家务啊，还有家里这些个琐事，然后对我对家呢都上心，不要一心说扑在外面。我尽量改。行了，谢谢2位，请回吧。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栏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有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火红兄，双出是肯定的，双出呗，毫无疑问是双出。双出。好，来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请开门。哎，录10几年，这动作第一次出现，再打一下，再打。我跟你说家暴啊，哦，这个不算了，哎呀，这个不算了，这是另外一个词儿了，哎呀，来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抱抱抱抱抱抱抱。余生老婆，我只爱你一个人，我会改。亲一个，亲一个，亲一个，亲一个。哎，请亮灯，请亮灯，请亮灯。我亲回去啊！哎，就这一拳看出来夫妻感情挺好。谢谢2位，请回吧，祝你们幸福，而且相信你们一定会幸福。请回，请回，加油哦！其实你内心如果想着一定要幸福，即使方法错了都不怕，因为方法很容易学，内心的那个信念却很难树立起来。当你有一个坚定的我要幸福的信念，再有一个好的方法，不幸福都难。也谢谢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